支气管哮喘，缓解喘憋咳嗽，一个方法来解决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勋超医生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个哮喘病人的复诊病例。当时病人用药10天回访时，就说整体症状都有好转，尤其是喘憋的次数和时长都有明显减少。患者首次就诊时，自述从小就有过敏性鼻炎，有近30年的哮喘病史，近5年发作开始逐渐频繁，每次发作持续1个小时左右，吸入激素后症状能有所缓解，但激素用量也在增加。当时就诊前2周，病人突然出现哮喘发作，应用激素后效果也不明显，经详细问诊，病人除了哮喘发作外，还伴有心悸、胃脘闷胀、食欲不佳、